这里喝茶虽然是免费的，但是喝完茶，你们得给我讲一个故事。地户永动，妖气冲天。到底是凡夫俗子，蠢得可怜。你怎么受伤了？给你包扎一下。一切都是你有眼，真真假假，幸好有我先知。 就是因为我是一介书生，什么都做不了。愿拿千年修行，换这一生一世。我帮你续命，你为我做世子罢了。你的命是我救上来的，我随时可以拿走的。阴阳颠倒，百鬼夜行。你没有错，错的是我。身为一个狐族，我却一心想做人，还爱上了人类。你爱的人，你恨的。 你的过去，你的现在，都可以被我改变。毒蛊发作，变化妖魔，你是中了毒蛊，是吗？情深不深，贵己一世。这世上，只有我一个人可以解除诅咒。千年来的恩怨，也该了结。